人挤人的捷运上，戴眼镜的男子怒气冲冲，站务人员保全上前关心。有2下不行，有2下而已吗？我先下车了。爬牌先拍照单记一下。我是图主我不想下车。原来几分钟前，这名男子旁边有人咳嗽，但对方没戴口罩，让他感到不舒服，当场理论。整天在处理这种人的，处理多了啦，少跟我来这一套。蓝衣男把看到的情况和站务人员说明，戴眼镜男子满肚子怒火，气得回呛说要报警。格子衣男看了许久，实在听不下去，双方当场吵了起来。他现在没咳嗽了，没有咳嗽，事情已经结束了啦，我已经到了啦。不用跟我讲这些了。从原本戴眼镜男子跟对方的冲突，演变成蓝衣男和格衣男都加入战局。你都不会欢迎你一起去，欢迎你一起去。有乘客搭捷运时，他咳嗽却没有戴口罩，让一旁的人认为是有安全卫生疑虑，双方因此爆发冲突。事情发生在台北北投捷运站，7月15号晚上6点多，咳嗽没戴口罩成为冲突导火线，4人最后在淡水站下车，经过协调，均不提出告诉，事后各自离开。自己都知道自己有感冒，那还是戴口罩比较好，感觉不太好吧，很不卫生啊。有天自己会生病啊，然后上班忘记戴口罩之类的，自己咳嗽的时候也不希望大家这样想。捷运告示牌上也有标语提醒民众，如果身体不舒服、有咳嗽或是流鼻水、打喷嚏等，记得戴上口罩，就是希望大家能将心比心。东能选录屏呢有一婷台北报道。